只好带着朱迪离开。眼看唯一的线索就要断了，朱迪突然冲过去抢走了账单，空警只能强行带着朱迪离开，并警告他再敢闹事就会把他铐起来。可朱迪还是声称女儿就在飞机上。于是空警又问了朱迪一个问题：如果那两人和他住在同一家酒店，为什么昨晚不选择绑架他的女儿，偏偏要到无处可逃的飞机上再动手？很显然，他的指控根本说不通。就在朱迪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回答的时候，客舱里突然骚动了起来。原来是机长放开了禁令，现在所有人都可以自由活动，而机长也在这时主动找到了朱迪。原来就在刚刚，机长收到了一封从医院发来的传真，她的丈夫的确是因为跳楼身亡，但同时跳楼的还有她年仅6岁的女儿。可朱迪却清楚地记得，丈夫跳楼的那天，女儿正在公园里玩。面对机长的质问，朱迪顿时感觉大脑一片空白，可她还是难以接受这个事实，依旧坚定地认为女儿和她一起上的飞机。看着正处在疯狂边缘的朱迪，机长也在这时得出了结论，肯定是朱迪无法接受丈夫和女儿的死亡，这才在药物的作用下导致她产生